比亚迪秦啊，开空调了吗？风扇不转啊，看吗？转一下，风扇。看好啊。开了吗？开了，昨天我是烤一下才转的，后来它慢慢不转了。哎，转了来了啊！风扇里面碳刷没有了，修一下就可以啊。关掉了。凡是比亚迪系列的啊，电动啊，纯电动的，你感觉你空调有时候不冷，或者充电充不上，就是这个风扇坏了啊。充电的时候它也是需要散热的，它一旦不转就会发热，发热又充不上电啊。风扇拆下修一下，拆下来了啊，就这个风扇里面半套电刷或者是修一下。它这应该不是卡住了，尼桑的容易卡，这个是碳刷磨没了。碳刷都磨没了，按正常这么长呢，知道吧？正常啊，换4个电刷就可以了啊。可以记住好的碳刷啊，这么多，新的换一套就可以了。哎，开空调。来了啊！如果风扇坏了，你不修的话，这个压缩机容易坏。你听，现在压缩机有点异响，里面啊，来的时候这个不敢摸，压缩机体外壳都不敢摸，现在摸着应该还可以。还可以摸啊。等一下测一下内部的空调温度怎么样就 OK 了。啊，目前那个温度还是算可以。来的时候手都不敢摸。关注小张，修车不慌。